这是我见过最暴虐愚蠢的政治人物，无休止的迫害、打压、杀戮，逼得老百姓自焚而死。这是我见过最胸大无脑的女人，将肯尼迪骂得体无完肤，最终害死丈夫。这是我见过下场最凄惨的傀儡，为美国总统提供多年服务，却惨遭丢弃，家族几乎被美国灭口。这个人就是曾经的南越代言人陈立春，昔日惊艳西方的亚洲第一夫人，最终在海外流亡惨死。他用自己的一生给世人讲述了当一个毫无政治头脑的人得到了权力会是什么下场。今天就讲述一下陈立春的前尘往事。要说这个亚洲第一夫人的悲剧，必须要从她的出身谈起。在1924年越南的河内，曾担任阮氏王朝东阁大学士陈文通，他年仅14岁的儿媳生下了一名女婴，取名叫做陈立春。陈立春的父亲是留法学者，母亲是越南末代皇帝的堂妹。出身官宦之家的陈立春自然是天之娇女，成长经历与豪宅外的平民女孩们泾渭分明。同龄人穿着打补丁的衣服四处讨饭，举家缩在四处漏风的破茅屋里取暖时，而陈立春在公主的城堡中只用发愁今天穿哪套礼服最漂亮，下午茶要搭配哪种点心最可口。人与人悲喜的不相通在陈立春身上体现得淋漓尽致，一边是太多的人对吃饱穿暖的奢望，而在陈立春这里是精美瓷器、高档玩具、优越的家境，给了他一场醒不来的童年美梦。除此之外，还有家庭教师会教他跳芭蕾、弹钢琴，赐予他一切妙龄贵族少女该拥有的艺术品格。同样也由于父亲的缘故，他还经常出入外交场合，说得一口流利的法语，腔调甚至比越南语还要婉转动听。这样的陈立春怎么可能知道真正的世界？他所理解的生活无非是父母和仆人全都围着自己转，满足他全部的愿望。而在陈立春一生之中唯一一次遭到父母反对，还是因为爱情。陈家有女初长成，全越南上流社会的适龄男子恨不得排队上门求亲，可是陈立春却爱上了一个比他大14岁的男人，对方是末代王朝的重臣，也是越南上流社会的望族，名叫吴廷柔。陈立春跟吴廷柔爱得轰轰烈烈，父母却因为年龄相差太大极力反对。为此他不惜赌上名门小姐的声誉，威胁父母要跟恋人私奔。那一年陈立春才18岁，五次三番的折腾后，心疼女儿的父母最终无奈妥协，开始为她操办婚事。而婚后陈立春又做出一件令二老心碎的事，他背弃自己的佛教信仰，随父改信罗马天主教。原本陈立春既与佛教一刀两断，本该一别两宽，可他开始对佛教滋生恨意，这股恨意为日后的蛮荒行径埋下了巨大的祸根。在骄纵的大小姐嫁给吴廷柔后没多久，越南政权四分五裂，胡志明在越南北部建立了反对美国殖民的独立政府，而当时的美国急于找一个傀儡帮自己代管越南政务，这份责任便落到了吴廷柔的哥哥吴廷琰身上。然而吴廷琰未婚，外交场合中还缺一位第一夫人，打小流连在交际场上的弟媳陈立春无疑是最佳替补。1955年起，吴廷琰担任越南共和国总统，吴廷柔成为总统顾问，陈立春正式代为第一夫人，负责会见外国政要夫人和出席重要社交场合，被称为柔夫人。而陈立春夫妻俩在美国的帮扶下成为越南政坛最有权势的人。原本跳舞交际整日游乐的陈立春对政治根本一窍不通，可是政治场合是他施展魅力的新舞台，这足以挑起他的兴趣。陈立春上台后第一件事便是打造第一夫人形象，他推行女权运动，营造自己的独立人设，但提出的政策全是在自我感动，每一条都离民生太远，百姓自然不买账，他不能理解民生，而民众也不理解这位贵小姐，把政治当游戏，两者开始不断积怨。直到后来他还推动了一项甚为荒唐的法律，保护道德法，禁止民众自由恋爱，甚至跳舞演唱爱情歌曲，这让陈立春的支持率跌到谷底。他根本不在意这些底层声音，因为他攀附到了欧美社会，得到了美国的认可。因为在美国人眼里的陈立春和宋美龄一样，她有着东方人的外表，气质出众，尽显东方女性的优雅和知性，同时又精通西方文化，有着西方人的价值观。因此美国人对这个越南第一夫人也是非常满意，并且将她的照片经常刊登于时代周刊封面等西方媒体上，为国际政治舞台熟识。而这对陈立春来说已经足够了，只要在西方国际风光无限，国内的反对意见又算得了什么呢？
初尝了权力的甜头之后，他又给不少娘家人加官进爵，父亲任命为南越驻美国大使，母亲则为南越驻联合国的永久观察员。陈立春自以为左膀右臂都是亲属，便越来越放肆，在原本就看不上本土文化的基础上，大权在手的陈立春开始公然打压佛教人士。其中最著名的事件是僧人释广德自焚，这件事轰动一时，爆发了民众大规模声援，越南社会的安稳岌岌可危。为了安抚佛教界，陈立春的父亲提出辞职，吴廷琰也受到了美国的警告，开始迅速着手复习受害者的方案。只有当事者陈立春不以为然，对于惨烈的自焚事件，他的评价也十分恶毒，让他们考去，我们来拍手叫好就是，如果佛教徒们再想要一个烤肉，我会很高兴地送上汽油。为了表达强硬态度，甚至当着不少要员的面跟吴廷琰大吵，愤怒之余把一壶热水泼在了吴廷琰身上。他的所作所为传到西方，得到了一个恰如其分的绰号“龙夫人”，这可不是骄傲高贵的象征，恰恰是对他跋扈凶悍的讽刺。在这场权力的游戏中，陈立春玩得快活，却忘记了执政者立身的根本。既然他从来没有把民众当回事，自然也注定了日后的悲剧下场。随着陈立春越来越张狂，民间对他的愤恨也与日俱增。他和吴廷琰联手，把越南政坛搞得乌烟瘴气，排除异己，迫害政治要人，在选举期间暗箱操作，反对民众集会等等，两个傀儡在权力的迷惑中无限膨胀。美国肯尼迪政府对此大为不满，接连发出警告，却收效甚微。陈立春甚至前往美国开办巡回演讲，当众指责肯尼迪不守信用，没有义气。这愚蠢的举止促使肯尼迪下决心为南越政权换一个元首。在得到美国不干涉的承诺后，吴廷琰的陆军首脑杨文明、阮庆等人于1963年10月1日发动兵变，攻进加隆宫，消灭了总统卫队。吴氏兄弟被乱枪射杀，草率地埋在了一处公墓，没有立碑。而此时恰好带女儿在美国度假的陈立春躲过一劫，但也只能眼睁睁看着亲人接二连三地离去，无计可施。直到此时，柔夫人仍然不改她的毒舌本色。仅仅在20天后，肯尼迪总统也被暗杀身亡。在肯尼迪的葬礼上，陈立春对成为寡妇的杰奎琳·肯尼迪冷冷地说道，现在你知道是什么滋味了吧。在接下来的一个月，陈立春贼心不死，想重返动荡中的越南再度夺回政权，却被新政府拒绝入境，从此开始了动荡的流亡生涯。这一年他才39岁，靠在欧洲各国卖惨博得同情和接济，惨淡度日。然而和女儿相依为命的日子没过多久，女儿便遭遇车祸，也先他而去。居住在华盛顿的父母被发现勒死在公寓里，死状极惨，嫌疑人正是自己的亲弟弟。接二连三的遭遇危机，数次与死神擦肩而过，这么多死亡案件的发生让他有所忌惮起来。他开始深居简出，只在早上去教堂礼拜，其他时候一律待在家里，足不出户。余生中他恨越南也恨美国，唯独没有反思过自己的所作所为。2011年，因长期患病，柔夫人陈立春在罗马病逝，终年87岁，结束了戏剧的一生。回顾这位享尽了人世繁华，恨不得站在云端里生活的千金小姐，她本可以成为为民谋福祉的女性领导者，但她的骄纵和跋扈，她的高傲和势力，让她从来没有想过在其位如何谋其职。从她禁止民众自由恋爱，践踏佛教徒尊严那一刻，结局就被写定了。千百年来无数暴君专制者的下场，那便是她的结局，一步步被无尽的欲望牵引，走向了罪恶的深渊，最后只能沦为人人唾弃的流亡者，一个躲藏半生的过街老鼠。可惜直到权力消散，亲人接连死去，这些最沉重的代价仍然没有让他明白故事到底从哪里开始走偏的。